目前这样子，这边你们看得到了齁，感觉触发没什么感觉。对啊，我被打了，我被打。他还拿九指舞，他还拿九指舞，所以我现在要学了吗？还有没弹出什么伤？这版触发还没改。对啊，所以到底要不要现在学给大家看呢？我觉得等测试，等之后测试会比较好吧。他内衣爆掉了啊，内衣爆掉了。我们测两个人好了，龙虾你跑。我们测几个人？测龙虾，还有测……哦，对，龙虾很凶哎。好，然后这个是小右眼，小右眼，小右眼，杠我。啊，不是打我，小右眼打我，小右眼是骑士的，小右眼是骑士的，大概是这样，找一个死神，一个龙斗，一个骑士测试。好，这次没有卖，因为这次是拼反三。拼出来了，还有好，那我要学咯，学了再来请这三位再测试一下。三二一，学。好，现在是卖。打我，看血量齁。哦，这影片要努力认真。欸，比较不痛欸。还会回血哦，对，会回血。有加袂疼哦，有欸，有比较不痛哦，哦，比较坦一点了。然后猫少爷做到了，啊，做到了。哦，好，那等一下是龙豆，哦，等一下是龙豆，龙虾，龙虾等我。怎么打我了？我每次都说干我。龙豆喝水关掉哦，等我一下哦。有比较不痛哦，哦，因为刚刚龙虾打我超快的，现在有比较，对，有比较好了，有比较好了。那下一个是小右眼，我先补满水。现在反平没打中就不会触发，改版后就会都会触发。好，有差呢吼，真正有差哦。嗯，小右眼，我现在没有喝水哈。小右眼是骑士。哦，很明显哦，哦，很明显哦，对，小右眼还会痛哦，对，我没有做什么事，小右眼的血已经开始往下走了，哎呦，这很棒，这很棒。反三触发了，但死神太 OP 了，哦，干，超痛，超痛，超级无敌痛，呵呵，他这只应该本身也很猛啊，这只本身也很猛，那一只按摩阴道那一只很猛哦，真的，欸，这个也有反三，这只也有反三，好啦，那就大致上就是这样子啦，大致上这样子。